好，以这个题目来说呢，我们要判断一下从哪个地方开始画。那以这个图形来讲，前视图可以看到最完整的外形。我们会从前视图开始，然后呢往后面长厚，好，增厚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说我们来试试看哈，开一个新的零件档，然后呢我们选的是草图，然后选的是前基准面，有没有？好，那这边要怎么做会比较快呢？我可以画两个圆，我可以先画两个圆，然后我把这两个圆的尺寸稍微先标一下，一个是四十二，小的是四十二，大的是六十二。然后我会再拉一条直线，从四分点连到这边的四分点。好，做完了以后呢，对它稍微做个修剪，剪掉这一块。有没有？好，做完了以后呢，我再去拉一个矩形，从这边拉一个矩形过来，然后 我对它做一个中心线，然后呢，我们选这三条线，按着 Ctrl 键选这三条线，要它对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再来呢，我再拉一个矩形。一样选这三条线，好，做一个对称，好，然后呢，我对它来标注一下哦，这边是十嘛，然后呢，从最下面到最上面的这一段是45，然后呢，再来呢，最左边到最右边的这一段是103，好，看上面哦，哈，103。OK，然后呢，它的宽度是十，好，看这个地方哦，好，这边是十。再来呢，从最底下到上面，这边是五，从最底下到上面这一段是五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我们会发现它好像没有接到，拉下来一点，让它接到。OK，好，请同学先帮我做到这里。好，来，继续哦。我们之前一直跟同学强调说，图形一定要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封闭的造型。好，那在 SOLIDWORK 里面呢，它的一个特点是草图宽容性很大。以这个图形来讲，我并不需要真的修剪成这个样子。你这样子做乱七八糟，它也接受哦。好，你看哦，我选择确定以后，这时候呢，我的线条是很多都交叉的。你第一时间点选草图，第一时间点选特征，它并没有办法知道你到底哪一个区域要做伸长，所以这边会跳出一个叫做所选轮廓。你只要看到所选轮廓，你就能够判断的是第一时间它搞不清楚哪些地方要伸长。好，如果说你今天的图形是很完整的一个封闭造型。好，我很快的开一个图档给你看一下。如果我今天的图形是一个很完整的造型，譬如说我今天呢，好，画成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我把它修剪的很干净，这一块是一个完整的嘛。当你选择确定，你去选这个草图做特征伸长的时候，它第一时间就能够知道你是这一块要长肉。可是当你的线条很多东西是交叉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去点它，按伸长，它第一时间搞不清楚你到底哪些东西要伸长，所以它会主动跳出所选轮廓。好，本来没有哦，本来不会有哦。如果你是完整的外形，是不会有这个选项出来的哦。你是不完整的外形，它才会出现所选轮廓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去直接用点的跟它讲，我要这一块长高，这一块长高，这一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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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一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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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不用嘛，对不对？它也接受哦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选择两边对称。然后呢，总共是21加10再加10，41。它也接受这样的一个作图方式，你不用剪得很干净，它也能接受。好，这是这个软体特有的一个观念，有的软体。不是这样子，有的软体就是要你剪得很干净，
他就是他不接受这样的乱七八糟的线条，他要求你一定要把这个图形剪干净才行。好，所谓的剪干净就是要把这边都剪掉，他必须看到一个是完整封闭的造型才可以。好，在沙利沃克里面他不需要这样子做，但是我们的观念还是要清楚，只是他让我们方便，有的软体他坚持要看到这样子一个完整的外形才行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倒是要去注意一下，我们再去对它做伸长的时候它才接受。你看哦，当我剪的比较完，当我剪的完整的时候，我去点选草图选择伸长，就自动跳出来了，它不会有所选轮廓这个选项。好，这个倒是要注意一下。好，两边对称41确定。好，请你先帮我做到这里。好。